扎西德勒。扎西德勒可好了。我是在中国出生的，然后在中国上大学，然后后面在美国，读了第一个研究生，然后是关于这个东亚文化这方面的，然后呢，之后我又在尼泊尔待了1年，哇哦！然后现在在德国读第2个研究生。德国在哪个地方？哪个学校？汉堡大学。汉堡大学，对吧？因为其实我们是第一次见面是上次在那个阿里索纳的嘎西隆布切这个传这个普贤心愿品，也就是那个他们夏季的这个他们说是 retreat 嘛，就是这个传法的时候嘛。那我也看到你那个时候就是不只是学习上，还有修行上也非常非常用功的啊。所以我们经常，当然我不是说是这种夸张的夸奖，因为这个一个本身呢自己有那么好的学问，再加上还有这个年轻的，那就是能够投入这个修行，这些都是不容易的事情。谢谢，我在练。真的，但是主要是你第一个读的这个内容，主要是能不能再详细一点点？这个你是有研究2个研究生，第一个研究生的这个内容是不是能够？第一个研究生的内容，它就是 East Asian Studies，就是东亚的。其实东亚是东南亚的意思吗？不是东南亚，就是东亚，就是中国啦、日本啦、韩国啦。OK， 就是比东南亚还更大一点的范围的概念。对。OK， 大一点。但是就是你自己想就对什么有兴趣，你就选哪一门课嘛。对。然后，但是我其实申请的时候呢，我是对这个中国的佛教更有兴趣，就是禅宗这方面我很有兴趣。但是到来美国之前，我接触到了藏传佛教，然后所以在美国的时候，我在哥伦比亚大学上学，然后那个时候我就选了藏文课，然后还有一些关于藏传佛教的一些课程。对。所以那个时候你这个第一个研究所的真正的这个研究的内容是佛教相关的。对。那佛教是那个时候是主要是藏传还是禅宗，还是整体的一个？就是一个整体的比较，因为是我第一个学术的那种训练，对，所以没有特别深入，就比较那种各个方面都接触一点。明白。其实你刚刚说到禅宗啊，禅宗有些时候是中国发明的，中国的什么的。我就是前几天我们聊天的时候，我也说到，其实禅宗的传承源头就是来自于印度，因为达摩祖师是这个从佛陀家世宗旨，然后这应该是28代，然后到了中国之后就开始真正的这个禅宗这个教派在中国就开始的嘛，所以后来呢，无论是各种各样的领域就是我们的有些这种很多的这些艺术品或者生活用品或者这个茶道，还有其他各种领域都有禅的味道，禅的文化在里面。所以禅宗和禅其实也是这个华人的传统文化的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对。还有就是它本身就是一个佛教嘛。对。所以我也非常认同你，就是对禅宗有兴趣，我自己也对禅宗非常有兴趣。那我比较好奇的是，你是很多人呢，就是没有机会读研究生，更没有像国外哥伦比亚大学这种好的一些学校里面能够有机会读一个研究生，其实也不是每个人都有机会的，是吧？这本身这是个人的，你也不要特别谦虚，这是个人的因素。对，就是很多因素在里面，而且也是
必须要有这个福报，是吧？当然，有些人不这么认为的，学习可能变成一个压力，又带来痛苦，都有啊。你有研究生的这个毕业了的学识，不代表你就是有多大的一定的这个决定的成就。对。但是呢，它是很难得的一个机会，同时，是吧？对。但是我比较好奇的是，你有了第一个学习，那为什么不着急去找工作啊？因为这个都有学问很难，但是能够找到工作是更着急的事情，对于很多人来讲。可是你为什么又要再去读，再去到这个，在美国这么好的一个环境，很多人的心目当中是一个天堂一样。可是你再回到内保尔，又学习这个藏文还有佛法，然后又去到那个德国的那学校名叫什么汉堡大学。那汉堡大学应该世界级的，应该是全球这个大学里面排名前10名还是前100名这种吧，应该是。排名不知道，但是他的藏学是比较哦，是吗？OK。印度学。反正呢，就是这个大学里面的，你为什么再次要读一个研究生？你是怎么想的？首先，其实我一开始学这个专业的话呢，就不是一种就业为导向的专业。是。因为我们要去学什么金融啊、计算机啊这些更实用的，所以我的大部分同学他们也是毕业了之后就继续深造去读 PhD，基本上大部分都是这样的。我现在很多原来的同学，就是他们可能已经在教书了，然后或者有的在做那个 postdoc 博士后什么的。对。然后我当时毕了业之后，因为我觉得我没有准备好去直接就读 PhD，因为刚才你也说了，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对。但是我在美国上学的时候，我觉得我没有很好的抓住这个机会。明白。因为怎么说呢？因为我就是本科在中国毕业的时候呢，然后我当时就对佛教很感兴趣。对。然后我就当时就很想去那个出家。对。这个很有意思。对，然后我就在一个那个什么第一个阶段的你的心思很多放在修行上了。对，那个时候刚接触的时候就觉得哇，因为我不是像您一样就从这个就佛教家庭中长大的。对。然后所以我刚接触的时候，我觉得哇，这一切都很新，就是特别特别有意思。然后我就很想，就是把所有的时间都用在这里。然后当时就很想去出家，然后就去那个一个寺院里面。其实就是我说到这一点，我也想跟你分享一个我的想法啊。对。就是有时候呢，这个非佛教家庭的，尤其是这种年轻人刚开始遇到佛法，有可能会有很大程度上就是会有一些极大的这种反感。有些呢有极大的那种一个冲动。那你就是这个冲动的。对。但是这个冲动有时候是好事，有时候是可能带来一些负面的效果。因为什么呢？你就是这样的时候，就也是可能耽误一些你的学习，还有这个家庭和父母之间的一些关系啊，生活带来一些麻烦。对。所以实际上呢，其实是你修行这方面呢，就是不一定完全要出家。出家当然是其中一个选择啊，不是修行的绝对的选择。所以当时呢，这个李连杰他好像要说到要出家。总是就是你绝对不要出家。你现在的这个身份，其实可以能够更多利益众生。有这种说法啊。对。那我在台湾那边见过很多华人，他们都很多也因为北京都是传统文化跟佛教有关系，很虔诚，很愿意供养布施，很愿意参加法会。可是比较少人用自己的这个本科啊，这个选这个佛法来做研究的。
所以呢，这个在台湾的和日本的，我们去年专门做一个，也在荣总频道上面做过一些节目了。然后日本呢有这个学习藏传佛教以作为这个研究的这个项目或者博士论文来研究的这个，我们藏文说的博日比研究吧，博日比研究吧，就是藏学家、藏学研究制是吧？国际藏学研究制。在台湾非常少，每2年的这个国际藏学研究的这个国际大会上，很少看到台湾人，更少看到大陆的就是佛教信徒，反而台湾那个日本人听说很多，所以他们呢更加的感兴趣研究，但是当然修行和学术研究是两回事，但是你既有信仰，再加上能够研究。其实是更好的状态，所以我为什么也就要跟你聊天是，我知道你的其实第一个研究也跟佛法有关系的，对，所以呢，我觉得这个是很难的，所以我是今天主要是也想跟你谈的是，第二个现在那个你的这个研究的这个写的东西和学习的是佛法，对吧？对。那你能不能说一下，是什么样的一个著作？什么样的一个内容，大概的说一下。我现在的研究就是关于荣松班智达的一篇文章，然后叫《特别结扎前母》，就是说那个主要是集中在阴乘和果乘，就是那个显宗和密宗的一些对比啊、区别，然后密宗的超胜之处。这个就是特别重要的因为呢，其实我上次在这个阿里索纳的格西仁波齐那边，第一天看到你，也就是我不知道你在学什么等等。第二天呢，我接到你的朋友亲的电话嘛他说，看过就是那边有一个就是我的朋友，他有在研究这个荣松巴智达的著作。那研究就是研究嘛，不是说是要发明什么东西的概念，只是一个人用这个主体选，然后自己做这个方面的一个研究的话，对我来讲的话呢，这本身就是非常具足意义的一个事情。所以我当时也很兴奋，很开心，因为我本身对荣松巴智达有这种特别的一种内心的一个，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我。一听到关于荣松巴智达，就是也有这种发自内心的一个这种欣喜。本身这个也是有一些原因的就是从小，比如说我第一去这个求教尊者那边学习的时候，那我第一听到的也是荣松巴智达的，像入大乘论等等的这些见解饱满论，对吧？藏文那个芒鸟大卫称口诀。芒鸟大卫称口诀简满论，口诀简满论，对吧？是这个著作等等，所以那个时候我会看过这关系，其实也是一起去在那边学习的。那个时候是因为也是有一个说法是求教尊者也是荣松巴智达的化身，所以这种有很多殊胜的因缘嘛。本身在宁玛的传承和教法里面，荣松巴智达和龙行仁宗巴是2大这个大圆满的传承主师之一。所以就是我看到你在学习这个研究这个荣松巴智达的其中一个著作，那学得非常好。那我也想说一下，那个特别结扎前母中文怎么翻译？铁把是乘是乘，结扎就是分辨，对吧？大分辨。乘就是这个大乘小乘的乘。也就是宁玛的传承里面有9乘之地，对吧？对。但是这里你说的是过程和应乘过程。它的那个全称是 QG 特别结扎前母。对 ，QG 特别很好，应乘过程。对。所以呢，这个应乘呢，就是先宗的部分，也就是声闻乘和独觉乘、菩萨乘就是应乘。是吧？但它主要集中在大乘的部分。OK， 很好。所以呢，然后呢，过程的话，一般来讲的话，就是这个
就是金刚乘。对。那它里面主要讲的是金刚乘，还是一般的大乘呢？还是整个都有讲？它主要是讲它们的区别啊，是的。然后分别嘛。对，荣宗吧，他在这里面自己也说，他不是以一种传统的方式讲的，就是列一下那个密乘是怎样分的，然后各个是怎样，就是比前一个乘更高的。他不是这样子讲的。他说他这一次是按照，就是列出一些名词，然后从这个名词展开来讲。是，所以我知道那个就像入大乘论，2、3年前2年3年前就开始有佐达吉堪布把它翻译成中文的。对。然后呢，也有其他有些已经陆陆续续出现在中文，就关于荣增巴的中文的资料，其实还是非常非常少。对。那你这个研究的那个著作也目前有没有中文版？没有中文版啊。希望呢，就是你有一天可以把它翻译成中文。希望。是啊，因为你的藏文其实是这个，你藏文也现在读的啊，这个，尤其是关于这个研究的这个相关的，你现在这个里面一定要懂藏文，对吧？对。所以你也正在学藏文。我们平常就是都看一些藏文的文献。所以呢，就是你这是主要是专注这个佛法上面的这个用语和这个佛经的读写的，专门看这个，因为这个跟研究分得开的。对。尤其是荣森巴哲达的这些相关的著作的研究是更加难读，因为中文上找不到太多资料。对。是吧？所以这个是很有挑战的。是吧？所以呢，你就是现在又是有藏文，那英文不用说了，你在美国和德国那边的大学都是英文就是一个很基础的要求嘛。所以呢，你现在呢就是有英文有藏文，然后在这个中文是你的母语啊。对。所以这个是一定要轮到你了啊。是不是？那首先我觉得我要先对荣宗巴哲达的著作有非常好的了解。对。那你现在这个研究的指导的老师是？我的教授叫 Professor Dojo Moncho。然后他是一位就是也是像您一样专门研究荣宗巴哲达他的著作。他的研究范围很广，但是他主要的兴趣是在这里。对。其实呢，我也知道，Professor 这个Dojo Moncho，我也专门邀请过这个我们用藏文聊天他的这个关于荣森巴哲达的各种的研究和还有看法。然后就是有详细谈过的。所以他是不但是在那个大学里面，现在在印度的，比如说南德尔林、宗喀佛学院、尼泊尔的谢辛寺，所有宁玛的这些堪布们，在进一步的研究这个博士的这个主题里面，他是权威的指导教授啊。所以你也是非常非常的幸运，真的是非常幸运的。尤其是你选这个荣森巴哲达和遇到这样的一个指导教授，那就是而且他不但是这个学术上，他的这个现代上、修行上各方面都是非常了不起的。是啊，他是非常好的啊。所以就是我觉得这个有些的学术是教书就是教授嘛，可能就是他的学术行为很好，但是我们佛教的善知识呢，不是只是学术是他的条件之一嘛。真正的要影响自己的一个学生的话，我们的研究你也不是为了文凭啊，可能是更加的透过这个研究，更加的能够了解佛法的。对。那这个透过有一个更好的善知识的话呢，除了知识，你也能够拥有智慧了，是吧？主要是看你自己怎么样去看待这件事情。对。如果只是为了就是搞研究的话，那可能是另一种结果。对。那你因为荣森巴哲达的部分本身，他的知道荣森巴哲达的也是其实蛮少的，对吧？但是我也很荣幸，其实我2天前我在那个华盛顿，在那个另外一个嘎西诺伯爵的佛学会，他们邀请我们吃晚餐。那个时候我又遇到一个居士，我当时有带一个荣森巴哲达的那个像嘛，
完事我就送给他，我不是送给他，我就送给另外一个喇嘛。他看到就很兴奋，他拍个照片，因为我只有一张嘛，所以没办法再给他一个结缘。然后他说：“哦，我跟那个侧重的看过，有学日那不动腾嘛，黑色中医，黑色中医，他说我学过，所以我看到现在慢慢的就是越来越多的人，其实也在开始关注这个龙生班达。对，龙生班达本身就是不应该由我们来推广或介绍的。”应该要知道的，但是很可惜的是，可能是各种原因了，在一些这个过去呢，比较一般人知道的比较少。对，因为他的著作有很多都遗失了。对，那你读到关于龙尊巴的传记和看到龙尊巴的这些著作的时候，你对他的看法是怎么样？你怎么看待？他是什么样的一个大师？我一开始接触到龙松班智达这个名号也是从堪布慈诚鲁珠那里。对，也是就是听堪布讲那个黑石综艺。那是应该是你们一起听的了，当时可能在线上嘛那个时候。我不是就是你是从不是后来就是在网站上这样听的。然后我当时就觉得这个，因为这篇文章其实很短，对，然后，但是他只用了一个例子，然后就囊括了所有称的见解。我觉得很聪明的，就是很简短，然后又很明了，对，然后让大家很容易懂。然后，后面也是，有一个偶然的机会从那个，阿拉香格尔的现在里听到那个，正成现象即佛论的那个口传，然后也是荣松班智达的，然后就这样联系起来了，然后就来到汉堡这里读书，然后就自然而然就会看很多荣松班智达的这个著作。其实我当时呢，18岁的时候，也是来到伦敦，就是出家政治的这个佛学院的时候，那个时候呢，我也当天直接听大堪波的课。我问了旁边的人，大概他们的那个叫小橄榄，就是放那个经文的，不是说一个很长的传统的，有一个放金属的，有一个木头啊那些做的，有一个叫小橄榄嘛。那个人打开来看，就是有一个就是课当天所讲的这个内容，就是定经持句，也就是那个入大乘的，但是我根本不知道是谁的著作的，也是几乎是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而且也是同时是不记得之前有没有听过荣松班智达的，所以呢，后来呢，我就是也学到更多的这个关于荣松班智达的这个黑色宗理啊，就是这些都有学，尤其是你说的这个什么真诚现象即佛论，那它就是本身金刚经讲的是清净观，清净观的背后的真正的这个逻辑体系和怎么去印证这个观念，那就是在藏地呢没有第二个，就是荣松班智达是专门的这个讲述这个理论，不是这个著作的，就是宣讲这个内容，也非常非常了不起的。所以你也看过这个入大乘理论嘛，对吧？对，看过。因为说到底堪布去年也讲了一遍。对。去年还是前年也讲了一遍嘛。然后呢，阿拉桑克仁波切那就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公认的一个大圣师啊。然后你在那边呢，图图尼玛仁波切，我们一般的可能是中文界比较知道，他叫做图图尼玛。对。图图尼玛仁波切啊。他图图尼玛仁波切有一个称号叫什么活佛中的活佛，还是什么有一个我看过一些文章是这样说的。所以他就是跟所有活佛不一样的一个活佛，又是或者所有活佛的一个症状的一个活佛了啊。他是非常低调，也就是一般来讲的话呢，没有人就是不像一般的一个修行人。他也是这个整个藏学界的最权威的一个学者，对吧？我从小就听过他是一个，那个时候现在还是一样，就是这样。
所以呢，你如大乘论看的时候，这个内容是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很深奥，是，就是整本书就是在对大圆满的见解，对，做一个是就是破斥其他攻击大圆满见解的人的观点，然后一方面就是更轻浮，建立自己的观点，建立自己的观点，而且他破斥的时候就是站在对方的角度，就是他们程序什么，然后我就用什么来破斥他们的观点，就是来证明成立我们自己的观点，就是所以对方就不得不信服。对，这个就像应成派一样，有点像是不是越证复杂的应成派一样，并不是说是有我怎么想，你应该要接受我的观点，就是以他自己的角度，必须要就是这种有一个技巧，有一种特别的一个智慧，让他不得不信。对。尤其是荣森巴智达呢，他就是揭开冥想、梵文的源头的很多的名词，然后从这个里面，那种怎么说呢？这种解释方式，比如说它就是一个冥想，然后这个冥想用在各种角度、各种不同的你咱们说的你工作联拔，比如说实数地为什么叫实，为什么叫数，是为什么叫地？它的因为这个中文和梵文又不一样嘛，这个语言的体系不一样嘛。那梵文当时为了组合的这个它的每一个成分都可能有不一样的意思，然后结合在一起的时候又形成了一个表达方式。所以呢，就是当时这个密宗仁波切是整理他的全集和校对的负责人，密宗仁波切。你知道这个事情吧，对吧？对。所以那个时候就是以现在的说法来讲，他就是写过一个序，很长的一个序，就是关于荣森巴智达的全集的一个序是密宗仁波切写的嘛，也就是已经是100多年前的。那个序里面就是他特别也就是强调了几个荣森巴智达的著作的特点，其中一个你就是刚刚说的荣森巴智达的内容不共的他自己的一个独特的解释方式，是不是？包括我研究的那篇小论也是这种解释方式。比如说呢？比如说，他就会列出这个金刚乘的一些其他的名字，都是贴吧、塔吉贴吧，就金刚乘，然后方便的乘，对，然后那个还有一个是贴吧千波千波一样千波，对吧？千波一样千波是大乘中的对，大乘和大乘之中，就是大乘中的大乘。对。就是禅宗有一个叫做大乘上升乘，有点这个用词有点像啊。对，是一个叫上乘，最上乘啊什么的。所以对这个荣森巴智达太过进步，对吧？然后他们就从这些名字开始展开了，然后它的梵文是什么，然后就展开就是所要表达的观点。对。所以荣森巴智达在大乘里面，就大乘论里面说，我们要断除烦恼。他说这个断除烦恼是所有修行人应该是共识的，但是他又说是我们要的断除的烦恼在哪？然后就是从哪里开始？就是烦恼 Z 是马主板 Z 灭吧，没有烦恼这个东西的这个 Z 就是这个本体，应该是可以说本体嘛，本质就已经不存在了。然后慢慢说，我们修大圆满，大圆满没有做事，它是不离文字啊，超越文字了。但是呢，可以用文字可以说服，或者可以破执规谤大圆满的，而且可以建立大圆满的观点是，至少。虽然它的本质超越了，但是跟你沟通的时候，就是在你的想象范围里，它可以也就是即使超越你的想象，又是在你的想象里面，它可以是一个合理的东西，是不是？
然后荣总把它讲到这个西进进步诺基松尼，当用进步慢来讲吧，西进进步是大，好像大政治的容器，还有大平等的安住于大平等的状态，这两个是荣总把它当时讲的最高境界的大圆满的修持方式。后来他说，你如果没有这个能力，一个叫越必谈单吧，就是有逐渐的依次修持的另一个方法。对，是吧？这些都是我比较熟悉的，更熟悉的是这个大乘论、大乘论。所以我觉得今天我们通过这个聊天呢，所以我们也不是说是要展开太多的一个复杂的学术的细节。但是主要是说更多人希望呢，就是能够，尤其是在华人年轻人，可能对荣森巴特的比较熟悉的，有这么一个书生的因缘的也比较少。其实我觉得你也跟他有特别的缘分也第一次也听到那个黑色综艺嘛，第二次又是跟阿拉赞格仁波切这么书生的上师那边得到他的口传，第三个你去的那个地方也是刚好遇到那么好的教授和这个相关的这个自己喜欢的一个主题。所以我们现在我个人觉得年轻人呢，那这个对佛法有热爱的话，真正热爱的方式不是说是从小要急着要出家，真的，你现在的这个又年轻又聪明又这个条件的时候，就是好好的要学习文思，然后慢慢的以这个文思贡献给佛法，这个有时候是这个比出家可能功德更大。是的，是吧？比如说你有一天呢，就是这个你说的什么叫因果成分别论，可以这么说吧特别接着起目大分别大论还是什么那个因为目前没有中文的翻译的先例吧，所以我们只要大概是翻译就可以了。所以这种能够翻译成中文，或者你的这个学出来的论文也可以成为后人的参考，其实很有用的。我当时这个翻译完六祖坛经之后，我要写他的相关的一个论文，而我当时在这个谷歌上面搜索的时候，我看到香港的什么大学教育大学北京的一些法鼓山的这个法鼓大学他们写的一些关于这个那青桑基西仁波切的这个三等为正禅定无等的一些论文，还有支那这个摩诃岩的一些相关的论文，都是其实研究生写的，但是对我们来讲有非常大的帮助。你的研究论文不要说是完全是非常全世界公认的，没有这样的一个论文至少是就是从无到有，大家能够参考，然后慢慢的就是后来的人就是更研究更多你还没有研究到的领域，或纠正我们研究上的一些错误，这样才会真正的这个有很好的一个发展。所以就是我肯定不用说了但是呢，实际上你要这个很要有信心。无论怎么样，你这样花时间花精力写出来的，这样做出来的都是有帮助的，好的看法，有意义的，是吧？那你无论怎么样，我觉得对我自己首先是非常有帮助的。对，没错。因为一开始我想，其实没有多少人会读我们的论文，对。但是呢，就还是一定要就是不要犯什么错误了，就一定要好好的理解，然后再去写。但是这个过程中，我觉得首先对我自己帮助很大。就我感觉，因为我的这个主题是关于称的嘛，对，那我就要每一个称都要去仔细的去看龙松巴智达他在其他的著作中是怎样写的，然后再整理出来。我就觉得好像是，龙松巴智达的牵着我的手，然后一程一程。本来就这样的。我看一开始翻译六祖坛经的时候，我看第一品新五品，完全还没有看第二品，根本不知道第二品名字是什么就是那种知道吧？你有一种毅力和缘分的时候，慢慢进入状况。
所以你也知道，现在慢慢就是在看越来越多的这个荣松班它的其他著作，因为你的研究跟领域是一样的，必须要牵涉到其他内容。那我想问一下，你看到其他哪一些著作啊？荣松班他的，我们刚才看到就是昆虫这，你看昆虫这中文怎么说？就是大幻化网的序。大幻化网的注释。不是序，注释。对，大幻化网必须的注释叫昆虫这啊。昆虫其实它的那个开头立正文的一开头的名字叫这个2个字就是昆虫嘛。就是要三宝，就这样。这个他的这个著作的名字叫做《三宝论》，是吧？三宝大书，大概是。对。是吧？您这个佛法英语比我好多，这方面还是。我经常是，因为你现在其实是这样的，你在中国大陆的时候呢，没有机会看太多佛法的用语，我知道这个是环境。那你出来的时候，你的研究我经常写论文都是英文，所以这个是完全是我完全理解的，明白吗？而且呢，这个教授和他们要求的可能不是中文的用词，是梵文的名词，你要更多要专注的是藏文和梵文。因为你也不是在学习这个研究这个汉传佛教的，所以这个绝对不是问题，真的。但是我呢，反而呢，就是现在天天讲课的对象都是华人，所以不得不熟悉这些名相，是吧？这个，所以这个就是这样，所以很自然的，明白吗？是吧？是很自然的。所以呢，这昆虫这就是还有一个叫念咒，桑基念咒。对，但是这个我没有。大乐佛什么啊？佛念咒就是应该佛这样的一个论，也是大的金刚的。那另外一个就是你应该熟悉的是那个讲不能成军这吧？对吧？讲不能成军就是文殊真实明经的论啊，这个也是大书啊。我自己也讲过这个论非常非常了不起，因为荣森巴特他根本没有这个按照这个一个字解释，只解释3个字，讲宝称觉这3个字，讲宝就是文殊，称就是名号，觉就是觉的话呢就是言说或者实际上有点像实修或怎样去称颂，对，称颂非常好的那个用词，称颂的意思。所以荣森巴特他就是从这3个字展开了整体的这个大环保，不是那个文殊真实秘籍，因为文殊真实秘籍就是虚中之王，虚中之王。所以你看德格班的大藏经的所有的密续的第一个开头的第一个序是哪一个序？是文殊真实秘籍。它的比还大的金刚、生的金，不是大的金刚，生的金刚、细金刚，什么金刚？所有金刚当中，其实是它是第一，排名第一了。它是无上密续最高境界的。以宁玛的说法来讲说，他特别强调第四观点的境界。他是红色巴特，他就用那么简短的，然后展开，讲完所有的内容。但是他和这个盖布多吉的那个印度的盖布多吉，游戏金刚的这个文殊真实秘经的注释也有一定的相似的地方，对吧？你上次好像跟我说有人在研究这个内容，是不是？讲不能成就跟这吧，是不是有人在研究？对，我的那个同学对，他的博士论文是这个。他的博士论文，他是哪里人？他是意大利人。你看看，那你知道有其他人也在研究荣森巴特的吗？我知道这个藏人的一些楷模他们专门写这个方面的论文，博士论文。但是你那边的学校环境里面有其他人吗？你上次好像说是另外一个中国人。对，但他不是主要研究隆重明白。他是研究 Purba， 然后其中有一个章节是隆重的传承的 Purba。你看呢，很有意思的。上次我们在噶钦木钦那边遇到那个印度人嘛，
他在美国长大的印度人，本身是信伊斯兰教的，后来变成噶西姆吉的学生。我跟他们也讲话的时候，他说：“哦，我听过荣松班智达，因为他们经常念那个普巴法会的时候，传承基经文里面就是有荣松巴。因为荣松班智达有他自己独特的一个普巴金刚的传承，还有咕噜咕哩的，咕噜咕哩虽然是复藏，但是这个复藏法的源头是来自于荣松班智达。这个我不知道。这个要的，华人都很喜欢咕噜咕哩嘛。我这次讲到，因为11月份宗萨仁波切要来悉尼，我们日期事情都安排好了。那这个我们要启发的内容一定会跟莲师有关系。再加上我想请咕噜咕哩的一个观点，荣森巴的咕噜咕哩。太好了。我不知道能不能成功啊，仁波切会不会答应？因为这个是在人间定之期末那个叫什么大宝福藏里面的，其实很简短，而且这个传奇也是来自于是这个，应该是嘉文金泽王国的福藏，所以跟金泽仁波切也特别有连接。是，那你现在有没有什么要关于这方面还要补充的，或者你想讲的吗？我说是整个我们刚刚聊的关于荣森班智达啊、著作啊、你个人的这个心得啊，都是一样。对，我觉得您现在做的事情非常好，我觉得非常感动，因为真的很多人都不知道荣松巴，尤其是西方好像还好一点，就是稍微多那么一点点，但是在中文这个方面呢就特别少。然后您的频道就叫荣松频道，就是让大家都知道认识荣松班智达。是。谢谢你，但是实际上我也确实是想通过这个频道，也让更多人认识荣森班智达。认识荣森班智达对我也没有好处，对荣森班也没有好处，但是对每个人有好处。因为什么呢？因为它是一个智慧的一个不可思议的一个智慧境界了。认识它就是你认识到究竟的智慧，我可以敢说。是的，是的。因为呢，上次宗萨仁波切就是要分享的，有一次呢，亲自去楼主告诉他的一个弟子，说，今天如果要进行一场辩经的这个藏传的这个传统的辩经，假使荣森班智达坐在这个立着的位置，立着对吧？5个日、7个日，立着。然后这个江阳南僧，你知道江阳南僧吗？三文书。江阳南僧就是龙钦巴大师、参加班智达、宗喀巴站在这边破着的立场。但是他说，这是那 lucky 个嘛，藏文用法 ，lucky 个嘛，就是很难应付，或者就是他们3个如果在一起要赢的，就是这场都很难，对，也很难。所以这就是，而且亲自仁波切说，这是他的就是屈居楼主的弟子亲自听到的，他告诉他有这样的，所以荣森班智达其实就是文殊菩萨的化身，究竟的。还有这梅峰仁波切啊，他们写的荣森班智达的传记里面也这方面的很多的。荣森班智达不是只是一个修行的那个像学者大班智达的身份，我们修它都是非常有意义。所以我上次在传门线上请宗萨仁波切，我们也求到这个荣森班智达的这个上师瑜伽的口传。这个是也有后来就看到有翻译成中文的。所以希望以后更多人知道这些荣森班智达的各种的一些相关的细节啊。所以我也今天能够有机会跟你聊天也很开心，因为我们是比较清闲的，没有别的任何目的在做这个事情，是真正的一些相关的人，更有缘分的人，然后就是这种共同想法的人能够聊的话呢，有真正的说服力，对吧？也能起到真正正面的作用了。所以大家也会原来是这样的，
所以只要是我们的这些聊天能够引起大家的一些关注，对这个同声班的就是有所了解的一个，成为一个鼓励和启发和提醒的作用就可以了，对吧？谢谢你啊，谢谢您。那是。南无